这里是当阳玉泉寺。传说关羽死后身首分离，魂魄未能同身躯入土为安。每晚关羽的魂魄便在当阳玉泉寺旁四处游荡，呼曰：“还我头来，还我头来！”闹的是妇幼惊骇，四邻不安啊。那么威震华夏的关羽为何会身首异处呢？他身在何方，手落何处？他那充满怨念的魂魄又最终能否得到安息呢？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湖北当阳，今天带大家看一个很特别的地方。我们要探索的这个特别的地方呢，就是湖北当阳玉泉寺旁关公显圣处。1800年前，关公在那儿四处寻找他的首级。关公这个人物啊，不用我说，大家都知道，全国大大小小的关帝庙可谓数不胜数，知名度都快要超过他的大哥，也就他的老板刘备了。刘关张桃园三结义的故事，从古至今传为美谈。关羽征斩颜良后，封存曹操重赏，千里走单骑，过五关斩六将，回到刘备身边，其勇猛善战和忠肝义胆为世人所敬仰和传颂。而后襄樊擒于禁，杀庞统，屡战屡胜，更是威震华夏。然而就是这么一个神话般的英雄人物，最后却没有能够得到善终，落了个身首异处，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建安24年，孙权派部将吕蒙趁关羽与曹忍对峙，偷袭荆州，攻占江陵。关羽败走麦城，麦城就在我们现在所在的湖北当阳啊。后来不幸被活擒，并被孙权斩首。孙权妄图将关羽之死嫁祸栽赃给曹操，于是将关羽的首级献给曹操。曹操可不是傻子，一眼就识破了东吴的诡计，遂以诸侯之礼将关羽的头颅葬于洛阳。孙权见状呢，也只得将关羽的身躯以诸侯之礼安葬，安葬地就是离玉泉寺10公里以外的关岭。就此，神话般的人物关羽落了个大意失荆州，败走麦城，又身首异处的惨烈下场。究其原因，有说孙权用计巧妙，有说关羽轻敌大意，也有说关羽太过骄傲，缺乏处理复杂政治军事矛盾的能力。仁者见仁，智者见智了。前方便来到了玉泉寺的天王殿。作为4大名刹之一，玉泉寺的存在感极低。但从山门一路进来后，我却深深地喜欢上了它那种独有的清幽和干净的氛围。而我们的主人公关羽惨死后所投显圣之处，便在这天王殿旁的玉泉山路。这个地方便是神秘的关公显圣处，这儿离玉泉寺步行大约10来分钟。古木参天，枝叶茂盛，阳光透过缝隙斑斑驳驳地洒落在地上。山路旁还有一条清澈见底的溪流，竟然会吹泡泡，整个氛围显得有点魔幻而神奇。大家来看眼前的这块天然大石头，像不像一个巨蜥的脑袋？石头上面立着一块石碑，上书“最先显圣之地”，上面还书写了立碑时间为嘉庆23年。说明这儿就是传说中当年关公被斩后魂魄不散，大喊还我头来的地方。拾级而上，可以看到坡上竖着一根石柱，准确的说不是石柱，应该叫石望表，上书6个大字汉云长显圣处。这是明朝万历年间县令吴世忠所立，纪念关公，让后人永远记住关公。石阶梯下面还有一块奇特的石头，这是干什么用的呢？很生动啊，关公磨刀石。石头表面却是十分光滑平整，而且看这个石头的体量，也足够能够承受得了关公的重型武器青龙偃月刀了。神一般的关公啊，也有糊涂的时候，殊不知还我头来的喊声是吓坏了周边的老百姓，同时也让他自己的魂魄呢无法入土为安。那后来这事情怎么解决的呢？还得多亏了关羽的好友在玉泉山上结庐参禅的普净法师。他这样劝解关羽，大意就是凡事前有因后有果。将军您今天被吕蒙所害，大喊还我头来，然而你这一生又取过多少人的头颅呢？
颜良、文丑、五官六将等等这些你所杀之人的头颅，又能向谁去索取呢？关公听罢，恍然大悟，心悦诚服，于是皈依佛门，并且常常在玉泉山显圣护民。这个关羽显圣之处啊，自带着几分神秘和魔幻。看这一池清澈的泉水，不但常年保持恒温18度，还会咕嘟咕嘟地吹泡泡，名叫珍珠泉。你看，只要在泉旁大声喊叫或者击掌，池底就会冒上水泡来，就像美丽的珍珠。传说这珍珠泉啊，是关羽当年败走麦城后大哭流出的眼泪积聚而成，真是英雄末路啊！珍珠泉旁还有一块马蹄形的石头，传说这是关羽的坐骑赤兔马的马蹄。这赤兔马可不是普通的马，主人生前跟随主人冲锋拼杀，征战沙场。主人去世以后呢，赤兔马悲愤异常，每天跪在关羽坟前，不吃不喝，最终郁郁而死。可见这马跟它的主人一样忠烈啊！1800年后的现在回看这一段历史，你觉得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了大英雄关羽下场如此惨烈呢？可以在评论区里探讨一下哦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可以关注和点赞哦。